推荐我们一家白色情人节，男生带女生去吃不会漏气的甜点。深夜食堂。哦，那是甜的吗？对，它是一个甜点。请问深夜食堂什么最好吃？派，草莓派。这个深夜里的法国手工甜点，白色乳酪草莓派。这附近吗？不用，这附近。52。没听过。法式甜点。幸运安和那边有。像那个大鹏啊，然后还有萌萌，都吃什么都会吃，都点。谢谢。都会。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点店？快帮你拿一下，让你关心。可能要看一下，有一家叫极度浪漫，在伦敦地那边吗？它是那种有点巴洛克风，然后它有蛮多就是甜点啊、蛋糕的。价位在哪里？就差不多2-3百。了解，谢谢。我觉得那个国父纪念馆的是甜食，非常好吃。他卖很多，我昨天有吃他的红丝绒蛋糕，我觉得很好吃，听起来很棒。然后可以约去吃。谢谢。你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点店？海盗。好，你想。杨一克的生乳甜蛋糕。哦，杨一克好吃。北海道生乳甜蛋糕。请搜索上。什么的？那店不错啊。那店有那店又一票。你可以推荐我们喜欢的甜点店吗？还是不是甜点？临时想不出来哎。那没关系。请问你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点店？我觉得 Lady M 吧，因为我很喜欢吃千层蛋糕。哦， Lady M 很好吃。什么口味最好吃？我觉得巧克力千层。巧克力千层。好，谢谢。请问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点店？好不少。法式甜点上，请问它的价位在哪里？蛋糕单买的话大概200多到300。啊，你都吃什么？有喜欢的甜点店可以推荐给我。我第一次吃到。你喜欢倒冰？哦，你喜欢倒冰一点。谢谢。Chip coffee。吃什么的？可拿滋还是什么？它有点像是甜甜圈，但它又不是甜甜圈。咖啡厅，它的名字很长。Coffee Lumi Living Coffee。鸟鸟生活。但那个就这个特松饼。哇。这个好像100多块。你了解，谢谢。新年快乐。快乐，拜拜。拜拜。请问什么是一中风人冰？一中风人冰是那个胶囊冰，一中风人，真的假的？哦哦，你们推荐的甜点店有一个松饼里面有瓦斯的红梅浓，那它的松饼不是像蛋糕，它里面有蛋包 ，QQ 的松饼。好，谢谢，新年快乐。那推荐的甜点店可以推荐给我们这边吗？我都可以。知道有一间粉红色的。你是哪里人啊？花莲，花莲什么好吃的甜点？加包子。包子哦，好，有甜的啊，做包子有甜的。加包子，你可以去那个夜市，花莲夜市。那你有没有推荐的甜点？我依然推荐三碗卤肉饭。很推荐的甜点店。对，跟三碗。我们问了蛮多的。这个深蓝是台南那个深蓝。对啊，台南的。我不是哎，只是很常吃。很常吃哦。真难吃什么的？伯爵蛋糕，或是抹茶。那你推荐哪一家？子怡吃什么？也是甜甜蛋糕。好，可以再一家。那这个哦，可以去 Ira 蛋糕。Ira 吃抹茶的吗？它有很多各式各样，它有季节性。好专业哦，谢谢。不会。想问你们有没有推荐的甜点？法国的秘密甜点，看到你对。哦，哎，第一次听到有推荐，好吃的。它卖什么？法式蛋糕。法式蛋糕。生乳酪。你觉得都超好吃的，那边有一间 Coaster Mice， Coaster Mice， 咖啡厅吗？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点店？我很少去吃甜点，哎，什么 Sugar Miso 还是什么，也是在国父纪念馆那边，蜜糖吐司，不是，它是蛋糕，然后它外面做像大理石那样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我想一下，好，你想。那我推荐台南的，可以。那个深蓝。哦，是吃什么的？千层。价位是平价的吗？就跟 Lady 的差不多。我们才刚去。啊，哪一家？请问这是吃什么的呢？这个是吃下午茶的。哦。然后有甜甜圈。甜甜圈的。这叫什么？Moon。月亮。你看。哇。肉桂的口味的甜甜圈，很棒哦！谢谢，感谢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拜拜。你有没有很推荐的甜甜店？是我刚才吃一间叫什么？
哦，台中的吗？对对对。哦。真的啊，甜点。真的，男生约会带你们去吃什么会比较加分？吃到饱吧。哇，吃到饱！你那么说吃到饱，厉害厉害厉害！你嘞？谢谢谢谢谢谢。后面有一家白糖会，白糖会，台南的国华街的白糖会，推荐的甜点店。真的，是什么的？约会去可以。可以。哦，很棒很棒，谢谢你谢谢你。